个是在2004年，那有零星的论文，就是显示说在一些乳房的组织里面，还有这个对羟基苯甲酸之类，但是并没有很明确的指出，这个对羟基苯甲酸之类就会直接造成乳房的一些变化所产生，所以它只是一个零星的报告。因为这种环境荷尔蒙这些的问题，其实在目前在医学界上还在做一个广泛的探讨，所以目前包括像美国 FDA 或是美国的癌症医学会都指出说，使用 paraben 就是对羟基苯甲酸之类，并不会直接造成这些乳房也好或是一些癌症病变的这个风险和几率。关于这方面的关联性，医学上还需要做更多更仔细的探讨和研究。所以目前只要在各国卫生单位许可下的浓度， paraben 对羟基苯甲酸之类还是可以使用于我们这个化妆品或是保养品之中。